本来今天要是去趟集市的，结果呢，今天早上下雪了。不过下雪还是比较好啊，特别漂亮。嗖嗖嗖，笨哥。大笨哥。这回呢，刚刚洗了个头发，趁着喝茶之后把头发烤干。吃着吃着把我给吃馋了，削了个洋芋，这可能只有北方人这么吃。
这么烧的羊就特别好吃，有股火烧味道，就个焦焦的这种味道，哎，特别香。给大家看吧。小时候特别喜欢这么吃，但是家里人不让，因为这样烤完，炉面子脏得很，得刷着擦一下。很多人喜欢吃脆洋芋，这种就香得很。哎，突然发现我这个头发，如果说自然晾干，还其实挺个性的。好看谈不上太好看，反正挺个性的。这样子。这回呢，虽然说今天下雪了嘛，但是这会太阳已经出来了。我要去逛一圈，去哪逛？去村上面逛一圈。还是有点冷，应该走一走就好了。要骑着我的自行车。其实这个自行车是我大伯送我的，这是他，那上班的地方好像一个没有人要的自行车啊，这是一个。哎，会不会太滑了呀？路上这个自行车。把门锁起来。把钥匙放起来。哇，这回居然我们村上谁家还放的是那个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好有感觉啊！这首歌啊，这会骑车人不冷就是手冷，手心里面的血感觉冷的人那种冰的一季一季的哦，在这儿。多少多么惆怅，都随晚风飘散，遗忘在乡间的小路上。好听啊！下雪了，一定要出来转一转，因为现在的这种气候啊，其实包括我们这里，今年下不了几场酣畅淋漓的雪。有点雪的话，最好多转一转。哎呦呦呦！现在顺着我手指的方向，直直的下去，那个地方就是，我看这应该是哪里？快到东方红广场，靠近这边山的那个楼间是东方红广场。其实直线距离离兰州的话，可能10公里都没有，但是从山上的小路蜿蜒上来，还是得一段距离。家家户户的烟囱里面冒着浓烟，这回都在家里喝茶、吃馍。也就我在这里转圈，转一会吧。在这儿发现了一片绝迹。啥叫绝迹啊？给大家看，这是一片没有人踩过的地方。
哎，我应该在这踩个字，踩个啥字呢？我看，往前跳一格就开始，哎，给大家猜啊。首先我先慢慢踩，太长了，应该出头过去一点。这儿可以拉长一点，这也可以拉长一点。最后看一眼，你好，走啊，继续逛，看再找一个有意思的东西。哎呀，逛了一大圈，逛回来了，太冷了。看太阳，下了雪的太阳没啥劲，但是今天特别好的是啥？能见度特别好。就这样，你看的话，你往1-2公里外看，它都是没有什么格挡的。啊，这个太阳太美了。手待会冻木了，赶快回去把火打开烧火。哎呀，给老爸把饭做好晚上。哎呀，等能赶集了，要赶快去给我买个帽子，买一个那种火车头的帽子。火车头的帽子热，戴着舒服。哦，哈哈哈哈，还是家里舒服呀，热的。把火先整开。